百蟹缸2.0第54天，咱不是整了一些小的陆生寄居蟹，说是今天给它准备一下窝。上个视频里我提出了 A 计划和 B 计划，大家更倾向于这个 B 计划，就想办法在这个百蟹缸2.0的主缸里给它搭建一个平台嘛，把这些陆生寄居蟹养进去。我的想法很简单啊，准备了一些 PVC 的水管，切成一样的长度，然后直接插到咱的沙子里，因为咱这个沙层比较厚，就跟那个海里那种钻井平台一样啊，直接就是插进去。我准备了一个60的水陆缸，就是之前给咱这个百鳖缸用过的。对了，还有人想看这个百鳖缸里的鳖大呀，鳖大活得好好的，只是经常见不到鳖。那个缸我也好久没收拾了，所以说过2天我有机会给大家把它扒一扒，把那个鳖大找出来给大家看。百蟹缸2.0这里面这个沙子铺的特别厚，所以说把这种 PVC 管插进来说的话还是比较稳固的。咱缸里又没有特别大的东西能给它扒了。我先在中间区域插上管，简单的试了一下，牢固性是没问题的，只是在中间有点太碍眼了，有点挡灯光。最终我给它挪到了这个缸边上，但限制于咱这个缸当时把前面这个眼给开掉了，我担心这些陆生寄居蟹从这里面跳到海里去，游不上来，不就腌成咸菜了吗？咱过2天再给它好好收拾一下，先这么养着。少爷一天没吃食了，今天看见我2个钳子又举起来了，所以我又把咱缸里的赤甲红捞出一个来跟它战斗一下。教大家一个抓螃蟹的经验啊，像这种大螃蟹的话，一定要先按住它，然后去捏它后面这2条腿，它就夹不到你了。这个赤甲红一直在1.0的缸里单独养着，感觉这几天也没啥意思，所以最近咱就给它全处理了，毕竟不能全部养到2.0里去，2.0里全小螃蟹，都是它的话也没招了。双方选手先碰一下面，然后就正式进入战场。可以看到咱的少爷现在真的是不同寻常了，进缸就是干呀。赤甲红反应的也很快，几个闪转腾挪就躲开了少爷的攻击。他这一进缸给咱少爷都吓得拉粑粑了。不过这个螃蟹的粑粑是直接飘在水里吗？这不都进嘴里了？双方试探了没有一会儿，少爷就忍耐不住准备抢先进攻了。但这个赤甲红虽然个头小，但是精得很。所谓最危险的地方就是最安全的地方，他一个转身就躲到了少爷底下。他这番操作给少爷整不会了。可以看到少爷缓缓地抬起了自己的小腿，任由这个赤甲红躲到了下面去。醒醒，你俩都是公的。在这种形势下，两方就一下子僵住了，没有再发生下一步的战斗。但过了可能10几分钟，也不知道是不是这个赤甲红想不开，他竟然自己缓缓地从这个少爷胯下走了出来。那既然你出来了，少爷就肯定不会再顾忌你了。可以看到现在少爷出手招招狠毒，我以为这次又要是先给他做个截肢手术呢，结果少爷的左手上来就掐住了他的命门，一下子就给他秒了。这是赤甲红的眼睛位置，这里就相当于是脑袋，已经是开瓢了。但现在的少爷显然不是以前那种心慈手软的角色了，左钳子压根就没卸力，顺势就把这个赤甲红的钳子给夹碎了。这赤甲红的壳是非常硬的，你们听这个清脆的声音就可以知道咱少爷这一对大钳子的咬合力到底有多强。这只赤甲红虽然受了致命伤，但是依然没有放弃反抗，又掏了少爷几下，但是已经无力回天了。少爷现在干这种事儿已经是轻车熟路了，将这个赤甲红逼入缸角以后，就依次把他的2个钳子分别卸了下来，可以说是太残暴了。好了，这赤甲红也没有救了，咱给它拿出来给个痛快。现在喂食都有经验了，这东西一定要煮熟了再喂，如果是生的话太浑水了。本体喂给少爷，这2个大钳子我就不做标本了，敲碎了放到百蟹缸里喂小螃蟹吧。对了，抠点蟹肉喂一下咱的这个小牛角。现在小牛角白点虽然没怎么好，但是吃食的欲望是依旧不减，依然可以拿着手喂食，对我是不怎么害怕的。也不知道这个白点不治能不能自己好，我看也有说的这个免疫力强了也有自愈的可能性。至于缸里的这几个钳子，肯定是先被缸中恶霸比目鱼先啃一顿。皮皮虾上来对这个钳子也有兴趣，可惜这个钳子有点厚，我没敲开呢。皮皮虾尝试了几下，好像是只啃了表面的几口，对里面的肉它也没有办法，毕竟咱这个皮皮虾不能像南方的螳螂虾一样直接把这个厚厚的壳给弹开。少爷这边进食咱就不拍了，这一整只赤甲红它大概能吃个1/3吧，剩下的到时候还得捞出来。对了，前2天有人说礁石里有一只毛茸茸的小螃蟹，我还记得呢。今天咱就把这个礁石再拿起来看一下，这个毛茸茸的螃蟹还在不在里面。这个洞还是那个洞，但里面的螃蟹已经变样了，现在变成了一只小的花盖蟹，那只毛茸茸的螃蟹不知道跑哪里去了，看来是没打过这个花盖，被赶跑了。